大家好，我是双双，今天是11月30号，是江南的生日，同时也是二叔晚家赶牛的日子，再同时也是我们家每个月称重的日子，所以这个牛已经分出来了，这边都是二叔的母牛，我们家的母牛在外边呢，然后一会儿就把二叔的牛都赶回家去，这个过程可能会比较坎坷，但慢慢来，不急，我们中间的杆也太长了。这是啥？这是红，有点冷。带你们回家了，快点儿！哎，出去一个就好了，有个带头的。别着急啊，慢点。慢点，让他们待一会儿。稳当稳当，前面有苞米盖子啥的，一会儿让他吃点。找领导呗。不行，上前面一个人拦着车去吧。别一会儿他突然间冲出去。烂了，他也是那玩意儿。你往后给。那可不要，你别让你再追踪我一会儿，你找个人找。前面去人，找着大头多好使。让他分点走。我这有事啊，哎好。我这边走也行，让他分点走吧。有车，慢点，别让他那啥的。慢慢走，这路上有滑的呀，他灵不灵他得害怕。王一楠，你慢点，先别往前走。这玩意儿站冰上，他不一直蹦呢吗？那是你家吗？干人家去了，干老大妈他家去了。这边大头大哥人吧。蹦回来呀，进人家院儿了。快点看看去，王一楠，快点看看去，别让人霍人东西。人家这玩意儿还真坏了。我爸干啥去了？上路口了，咱爸可能。完了，墙给人整倒了。这帮玩意儿，你他妈的！哎呀妈呀妈呀，又跳了！咦，我天哪！还行，这俩怀孕的没跳啊。这是跑一圈又跑回家来了，你说说啊？让他搁这外面啃一会儿。完了，又跑家来了。溜一会儿吧，你跟二叔别撵了，溜一会儿吧，吃够再走。把家的先撵进去吧，不行啊，他们不走啊，搁一块堆儿待练圈了。你说你的吧啊，去进去屋，进家的去，快点，进去。好，成功。给这丫头吃一会儿，稳当稳当，一会儿了再往家撵。赶到这边稻田池里了，完事溜达一会儿，吃一会儿吧，里边有稻草，吃饱，等他溜达够了再往家撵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活一点都不好干，这一会儿到马路上跑车，他一毛他就害怕，路上有冰他也害怕。哎妈呀，这都出来半拉点儿了，你说你们还没吃饱，一早上刚吃完没多大一会儿，这搁这家炫上了，还不动地方了，还不敢走太近，走太近他们还毛。完了，朝我来了，我一个人能不能抵挡得住吧。叫
还得幺七呀，你看还得幺七，幺七是老大领头的。再往前走500米，完拐个弯就到二叔家了。道上有人。一会儿下沟了，看着车，看着车，不让车走了。先别干，我过去啊。您过去，别动啊，先别干，先别干，我先过去。王楠，别让车走了。有人拦着，行，你过去，来，走，行，行，走。完了，撵不上了，完了完了！哎呀妈，累死我了，终于要到家了！哎呀妈呀！哎，快点快点，一会儿奔那边跑了！哎，这嘎有点牛群，呼啦一下子全来了。胜利在望了，到家门口了。哎妈呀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终于进家了。哈哈哈哈哈！你看这轮开不开？咱们必须得赶在进进进进进啊！进完咱这边了是吧？行了，成功到家。真到家了，是啥？累死了！哎，这牛棚真暖和呀！这就是你们的新家了，以后老老实实在这待着啊！这进家了，完事再给他撵到活动场里来。哎呀妈呀！行，挺好，挺好，安全到家。挺好，不错。是我忘人了，忘啥了？看我二叔乐的。行了，适应适应吧。这伞具等过两天开春了，然后就在外边圈一个大的，先将就将就。这几个牛就在家了，我去把我们家的牛放到伞具里去，还搁家圈着呢。大门打开了，都不敢出来了。出来吧，出来溜达玩来。好了，这大片地方都是你们的了。